刚刚呢从美国旅游回来，不吹也不黑，说几句大实话。我现在呢是来到了湖北武汉的街头，看一看这边的很多有西洋建筑啊。然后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街上面啊，也是人山人海的。说实话，去美国呢是旅游去的，回来之后啊，说实话那边消费真的挺贵的，基本上住酒店呐、住那种地方都是按美金起步的，差不多呢都是200-300美金一个晚上呢就要1-2千嘛，折合人民币，汇率大概是7嘛，7点几，7的我就不多说了。美国那边的房子啊，基本都长这样，因为美国的城市建设比较早，所以呢就是那种老建筑。在武汉的街头呢，有像这样的曾经的那个老建筑，所以说在美国那边呢也看到这样的很多建筑啊。武汉这里曾经因为是租界，有很多外国人在这里生活。美国人呢晚上呢基本上都是不敢出来的，不像咱们国内的治安这么好，晚上呢吃烧烤啊、宵夜啊，对不对？美国那边晚上呢，因为晚上呢有些街区啊它是有宵禁的，因为美国的街头呢有很多那种团体，比如说像那种出来呀，比如说基本上是不出来的，他们只会在那种比如说酒吧、KTV 啊之类的，然后路面上是不是看不到什么人的，不像咱们大中国啊，治安这么好，人民生活幸福。在美国那边呢，说实话，很多店铺啊，街边的店铺他们是不支持扫码就是消费的，有的地方呢它是要付那个消费税吧，就是那个在美国那边呢，比如说你付东西要给小费，基本上在那边上班的话，前1-2年是找不到工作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那边的语言是个问题，只能刚开始啊在华人老板里面打工，比如说餐馆里面端端盘子、洗洗碗呐，然后再就是如果你有厨艺的话，可以做糕点什么之类的。而且美国那边的街边的店铺啊，都是用 POS 机啊，然后或者是用现金。美国那边的店铺啊，基本上他们那边的电是很浪费的。美国那边，因为他们是全年24小时都在开空调的，而且还要开加湿器。基本上，比如说买了衣服回去啊，洗了之后，它不能晾到外面，只能用烘干机来烘干。所以烘干机啊，在美国那边特别流行。再说说地铁吧，这是武汉的地铁啊，2号线和6号线。2号线呢可以横穿长江，在美国那边地铁呢线路非常少，地铁的那个轰鸣声非常大，在里面基本上听不到别人讲话，噪音处理这一块很不好。而且美国那边的地铁好多年了，纽约地铁呢距今有好多年了，而且呢地铁上面呢说实话，安检这一块真的很不安全。在美国那边地铁上面呢很多那种鱼龙混杂吧，在美国，再包括地铁呢常年经久那个失修嘛，所以就导致里面的信号啊各方面呢也不是很稳定。在美国出行呢，你时刻得注意自己的安全。除了几个比较大的城市啊治安好一点，在其他地方呢，因为美国是合法持有那个什么 biu biu 的，在美国做好的像什么熟食啊，比如说像咱们中国呢就是有那个外卖嘛，对不对？在美国那边的花花草草都不能采摘的，像这样的花花草草随便摘的话是要罚款的，因为它都是有主人的。那个食物啊2个小时没有被卖掉，那必须得扔掉或者给流浪汉去吃。因为美国那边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法律规定啊，就是在流浪汉呢在别人店铺门口啊，那个店主人是不敢去驱赶的，要不然就是侵犯别人的人权了。不过在那边呢，说实话，美国那边呢像那种黄金啊还是比较抢手的，在美国也是一样的，喜欢囤黄金。以前的话也是喜欢囤那个奢侈品啊、包包啊、家用电器啊。美国那边的家居啊，还说实话，虽然说没那么智能，但是呢，它的那个东西还是比较好的。最令我值得骄傲的是，美国那边很多一些电器都是咱们中国的一个生产制造的，都是 Made in China， 就是中国制造嘛。在那边呢，感到非常的自豪，感觉呢像没出国一样的。再包括那边点外卖啊、叫车啊，很多都是咱们中国的叫车软件。在美国干什么呢？消费的话都要交那个给小费的。而且在美国的话，说实话，去那边住了那么多天了，玩了这么多天，给我的感觉就像美国像个大农村一样的，并没有多发达。虽然它呢就是GDP 啊各方面人均收入比较高，但是美国人可能身上都拿不出来几百美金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美国人习惯提前消费吧。不知道你们怎么看待这个现象？还有呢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你看这边的武汉，这里就是租界，很多老房子很漂亮吧。